穿粉色礼服，新娘林心如微笑送客，礼服下的肚子似乎微微隆起，是不是带球架？亲朋好友三缄其口。不过蔡依林婚礼致辞却露了馅。到你这样，我更相信转角就是爱情的。然后祝福你们，的宝宝很健康。就是未来的宝宝很健康。全场宾客愣住了，倒是准妈妈林心如开心大笑还拍手，蔡依林惊讶睁大眼的反应让现场笑翻。看来林心如霍建华一家三口的日子真的很快就要来了，而喜宴另一个焦点就是他。我现在要特别来叫他霍大侠。侯佩岑一到场也开心祝福霍太太，还玩起周杰伦霍元甲歌词的梗，才刚开完玩笑，没想到在婚宴上直接上演 Jenny 郎世纪破冰大和解。被宽姐拱合照，蔡依林、侯佩岑微笑面对镜头，超级大方。照片一曝光，让粉丝们直呼这是历史性的一刻。11年前，当时周刊拍到周杰伦和侯佩岑同游日本，和周董一直谈着地下情的蔡依林心碎不已。多年来彼此后不见后未曾同台，现在三个人都找到自己的幸福。随着这张照片，恩怨一笔勾销，也意外成了霍如婚宴上的另一亮点。记者吴清俊、罗一景台北报道。